大家好，我是蔡律师，我们在新卫明律师事务所。我们这个视频的题目是 IT 领域、金融领域、工程领域等等申请人怎样办理美国绿卡。那么最近一段时间，我们新卫明律师事务所呢，收到了更多的来自前述的这些领域的人的联系，尤其是问能不能办 NIW National Interest Waiver 国家利益豁免这个形式的绿卡。根据我们了解，现在呢一些 IT 的大公司像 Amazon 啊、Meta 啊等等，他们的 Perm 绿卡的政策可能有一些变化，因为此前出现过裁员以及公司的 restructure， 然后呢现在造成呢公司不太方便重新申请 Perm 绿卡，因为你不太容易向美国政府证明一方面在裁掉很多美国员工，另一方面说我们招不到合适的员工，所以呢公司主动的有可能改变了支持绿卡申请的政策。同时呢也有一些被动的状况，比如说申请的 PERM 即使已经批了，甚至140批了，但是公司可能改变主意，不愿意再提供 supplement 这表了，这个员工呢在等待排期，排期还没到，到了呢他也就没法再办这种后续的485的申请了。或者也有的时候呢 PERM 申请交上去被移民局 audit， 甚至被拒，有这样的问题。那么这些人呢大多数他已经比如说有这个工作签证，或者在公司里已经工作了3-4年4-5年都有，有的人呢 H1B 都快到用到头了。本来呢他预期说如果接下来绿卡申请正常进行，等到140批准了，他的 H1B 可以继续延期超过6年，然后按部就班拿到绿卡，在湾区买房子，培养孩子上学，毕业了以后继续做 IT 啊或者其他的工作。但是呢有的时候事情不能这么简单的规划啊，这中间呢会出现一些变化。那现在呢因为这个 PERM 申请可能没有原来那样一帆风顺了，更多的人就想到我自己是否能够办我 NIW 啊这样的绿卡啊，想到呀我有若干年的工作经验啊，然后呢我为公司解决了这个那个问题，这个是不是符合 NIW 的条件呢？当然这个因人而异，有的律所呢可能从常识角度或者是别的方面也许他们愿意来办理。那从我们的经验和观察呢坦率的说呢，大多数呢像这样的人如果只有前述的这些情况条件，说我有硕士学位我有一两门这方面通用的技术，有一些工作经验，那这个呢还是不够的。那怎么样才能够办这个 NIW 的绿卡呢？我们此前举过一个例子，对吧？就像武侠小说里面蝶谷一仙胡青牛，就是《倚天屠龙记》里的人物，那讲说他医术通神，治过好多病人那仅仅这个是不够的，他要在医学领域有创新有贡献，写过这本那本的书然后呢在医学理论在这个治病的指导方面有创新，对吧？这个道理直到现在也是这样的，中国的医院医生说要评职称，那你如果说我临床看过多少多少病人，仅仅这个是不够的，一般要发表论文。在美国办绿卡呢 NIW 道理也是一样的，比如说你说我写过10000行的这个 code， 那仅仅这个一般是不够的，那你需要显示我有创新原创的贡献。那举例来说呢，我有论文发表，不一定是期刊论文，会议论文 conference paper 也可以，或者我这个软件我这个注册有这个 copyright，或者我有专利，那么都有可能啊。总之呢你要表明就是说有这个 original research contribution。如果说我为公司做了这个那个项目，那仅仅这个是不够的。国家利益豁免要讲的是对美国国家利益有什么样的贡献。那至少呢要是在本行业都通用的如果说我帮助公司这个打击了竞争对手，一般是不行的所以呢这个如果说我临时想到哎呀现在 PERM 不好办了，我要办 NIW， 这个可能就比较晚了，对吧？你需要提前布局。如果说我现在还在上学，或者说在考虑留学，或者我是留学生的家长，毕业以后现在想办这绿卡，但是我提前布局，我花时间来相应的积累这方面的条件，包括论文啊、引用、媒体报道啊、获奖、专利、其他的 copyright 呀、著作权啊，像这些。另外呢，还有一个众所周知的优点有的人可能知道，也不见得有的人可能没有听说过。我们原来别的视频里讲过，对吧？如果你有这些成就呢，还
还有可能能够办 O1 签证，相应的呢跳出 H1B 申请的这方面的限制。所以呢风水轮流转啊，这个此前的工作好找的时候嘛啊，可能愿意读研究生读博士的人都比较少，大家更多的希望就业，但是呢遇到这个身份方面的问题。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如果说有 research 科研方面的成果啊，这样呢对于你办NIW 绿卡以及其他类型的签证都是有利的。那如果我现在已经面临啊这个工作变动啊等等，我需要马上提交这个申请怎么办呢？社会呢它不是按照你的需求来运转的，对吧？那你要看说我的资质条件达到什么样的程度啊。那如果你着急，当然可以尽快的积累这样的资质啊，尽量的开始准备，而不是说我在准备不充分的时候就碰运气，我听说辗转听说啊谁谁谁批准了，所以我觉得我的可能也能批准。那这个像买彩票一样，对吧？这个不是一个逻辑的理性的分析。基本情况是这样的。我们律所呢也曾经为工程师啊包括在大的 IT 公司啊工作的，以及别的包括在金融公司工作的人取得 EB1和 NIW 的批准，只要你符合条件是可以的。那不是说你只有做这个基础科学啊这样的 pure research 才能够申请。那有一些人说我这个背景不是传统的背景，我是商业类的、艺术类的、体育类的、社会科学的等等，像这样我能不能办杰出人才或者国家利益豁免的申请呢？那原则上当然是可以的，具体你要有对应的证据，有对应的成果。我们律所也为很多像这样的人才取得了批准，包括人在美国的，包括在中国的啊，从中国直接申请的都可以。那当然他们的申请可能需要有更多的 customize 的准备，但是呢包括我们以前的文章都讲过，围棋棋手、中国象棋棋手、小提琴演奏家、歌剧的演唱家、做物流、金融、投资、咨询、IT、电器零售、汽车、文物收藏、电影、化妆、建筑设计等等这些方面，各行各业的人才都为他们取得过 NIW 和 EB1 的批准。这个本身行业不是问题，行行出状元啊。那具体呢，还是要看个人的情况，你不能自说自话，对吧？那你要看你是否有对应的书面材料、客观证据。好，有更多的问题可以联系我们，谢谢。